这段时间，谭松韵一直在为下一部戏做准备。很久没有和马接触过的她，前几天还去骑了一趟马，过程很顺利，逐渐找到在马背上驰骋的感觉。对于表演，她总是分外珍视，力求做足准备，以便能呈现最好的状态。她关注每一阶段的戏剧选择，接下剧本前的深思，创作过程中的斟酌，临场发挥的新奇，以及角色之间的回顾等，保持着某种警惕与慎重，投入到新一轮的光影世界中。在接到电影《再见李可乐》的邀请之前，他就有过一定的谨慎和对自我的剖析。2021年这个剧本找上我当时是抵触和拒绝的。第一次我连剧本都没看过，因为听到故事我就有点抵触，就婉拒了。一些思绪上的涌动留在他自己的心中，平和的语气缓缓道出当时的抵触心情从何而来。因为我不太想要去接触这种跟生死有关的东西。宏大的命题叙事如同辽寂无人的旷野，隐伏在每一个人的身边，趋于对生活的反思，但从未遗忘。之后再过1年，他重新打开剧本，我就觉得我得尝试去面对他们。故事的字句在不停跳动，情绪的浮流翻涌而出。看完后，我的身体反应挺明显的，就是在抖，还挺激动的，也有点害怕。或许正是因为有了这一个豁口，他心里的天平开始不停地摇晃。但由此又引出了新的担心，如果戏剧创作完成的顺利成功，那么他就可以和这个东西和解。如果中间并不顺畅，也许他可能将更不愿意面对他所害怕的东西。预知到的所有可能不代表最终的结果，其中的偏差连当事人都无法确定。所以接下这部电影是带有一丝丝赌的成分。他在拍摄过程中主动地一步步走进李岩的世界，会在训狗师的帮助下跟不同阶段的可乐建立起情感联系。小可乐过于活泼好动，训练他演戏时也费了不少的劲儿，最终在彼此的配合下顺利完成表演。他说，甚至一些狗狗会给出令人惊喜的眼神和表情的呈现。与狗狗中可乐在一起拍摄的时间最长，谭松韵跟他的感情是最好的。有一场戏是李岩上大学后再回到自己的串串店，当时拍摄地上淌着雨水，他热情地一把扑到他的怀里，小小的脚掌给他的白 T 恤弄上一个乌黑的狗爪印花。一直到拍摄结束，导演都不知道那个印花是狗狗的作品，以为是衣服本身的设计。更多有趣的互动细节不胜枚举。结束电影拍摄后，他再次回想起那段成为李岩的日子。我看剧本的时候会有很多我害怕的戏，但我没想到拍的时候其实没那么害怕，我就觉得我做到了。谭松韵身上有一种柔软的力量，她感知到表演的温度，并在这份温暖中完成打动人心的荧幕呈现。而在待播剧《你比星光美丽》中，她扮演创业者季星。我觉得她跟现在大多数上班族的姑娘们都是一样的，有自己的小梦想，也挺倔强的。哪怕别人打击她的梦想，她依然会为了自己的梦想很坚定地走下去。为了要付房子首付，忍气吞声在办公室努力工作。但是当那么想要赚钱的她决定辞职的时候，你会发现她更在意的还是做事的这些人是不是跟自己有一样的理念。有时候进入角色以后，情绪到达了一定的界限，她会在戏剧框架的合理范围内抓住表演的电光火石，进行即兴表演。你比星光美丽有一场戏是由徐凯饰演的韩婷要投资季星，谈判中不停地否定季星，原是为了最后的招安，不满的季星就离开了。走之前我就把他做的计划书往桌上一扔。拍完后他询问导演自己扔的动作是否太用力，显得太狠了。往往做完即兴表演，他都会揣摩此前临场发挥出的画面是否有效。那个时候自己也会有怀疑，经常也会问导演行不行。当时导演就觉得扔这个动作特别好，也很好玩。除了融入角色的即兴本能外，他也在表演的认知广度上保持着一定的警惕，不让自己落入同质化表演的圈套。我现在每进一个组都还是会先紧张，每次表演都还是要根据这个人物本身去塑造形象，拿以前别的角色的影子去做借鉴，这个是绝对不行的。谭松韵可以确定的是，她享受表演的本身，并绷着一股劲儿去探索未知的演艺空间。聊到表演中遇到的最大困难，她沉吟许久，表示自己经常拍着就忘记困难了，当时可能会遇到坎儿，但现在有关这方面的记忆已经失真了。比起工作中遇到的挑战，
她能更清晰地记起自己手机里最新拍摄的一张照片的内容是今日的早饭。她几乎每次都会用摄影的方式记录下早餐这一幸福时刻。因为最近在很健康的吃早饭，而且又是自己做的，我就会觉得很有成就感。每一个被留住的瞬间都会被他完好的放置进自己的手机相册中，并细心地分好类。表演与摄影之外，他也在积极进行音乐上的创作。歌曲发行的时间顺序是会根据曲子的气质类型以及适合的季节、时间决定。安的创作时间比说走就走可以吗要更晚。当时他在北京拍摄归路，有一天忙完回到屋子里，正当晚上10点钟，他坐在窗前看着外面的风景，灵感突然聚集，提笔完成创作正值12点。之后他进录音棚跟老师对的时候，自己也只是在编曲和第二段词上做了一些调整。对于未来的音乐计划，他并不强制性的给自己安排发歌计划，纯靠感觉和兴趣，有灵感了就写，想发了就发，一切随心创作。当他看到发歌后的外界反馈，流露出十分感谢的情绪。因为我不是专业歌手，所以对于那些爱听我唱歌的人，我是特别感激的。如果他们有人能在里面找到共鸣，我会很开心。而当聊到现阶段想要得到的生命礼物时，他思考良久，最后说，其实你比星光美丽里有一个 slogan 我很喜欢，就是我们都对梦想侃侃而谈，却对爱情缄默不语。我一想，现在很多人都是这样，一提到爱情，觉得这是一件很不能提的事情，所以我也在努力地打开自己。谭松韵在一切可变动的时刻寻找着力量，关于抗拒与慰藉，关于选择和决断。最终，他探寻到那只名为柔软的鸟身上，得到了自己想要知道的答案。